寒冰老弟，这次的 BOSS 战就只能全靠你了呀！我们这几个外挂猎爪可是打不到天上的飞机的。嘿，放心吧，大鹏，我要将你两列的猛猛火力，保证那家伙有来无回。操了，这比飞机怎么还会空中变道啊？根本射不准啊！先怎么办，大鹏？啊，不是我大鹏呢？来了，兄弟们，好久不见的二战版。虽然中途出了一些小小的意外，导致有2关的副牌没了，但那2关都是属于机制关卡，没有特别的过关思路，所以也就无伤大雅了。而其他的，我可是都正常录制并通关了呀。那我们还是废话不多说，求个一键3连，我们直接开始 PVZ 二战版。上一期我们打完了挪威海战的前半程，正式来到了最为焦灼的第2部分。这里只有2个骷髅关，应该是2种 BOSS 战吧。先来看看第7关，正常的选卡关卡，但是来了巨人僵尸，还有这些。正式开始后，发现是谁笑到最后，而且向日葵虽说能选，但是却中不了。这一关在巨人出来之前，这是非常的 easy， 只需要在后排种满油桃，就可以无限制的碾压这些小僵尸，就连想下海游泳都难啊！但一旦巨人出场了，光这4类油桃加3个生长素都拦不住这帮家伙，更何况这盖曼里这个小鬼还直接改成了导弹，所以说只会炸掉1个植物就是了。所以我推荐这关的阵容直接改成2列油桃击退，加1列二尾输出，再加1列水雷，留一条后路。当第一面其实巨人出场的时候，我们也不能闲着，要疯狂的种睡莲，让巨人劳作起来。应该是这一关的特性吧，睡莲是没有费力的，所以只要你的手速够快，就可以让这所有的巨人原地踏步，最后甚至连一个水雷都没用到，就轻松过关。来到第8关，真正的 BOSS 战，挪威终极决战。6月8日，这次的关卡为传送带，在第一面旗帜之前都是正常的白天海战。等到了第一面旗帜，我们截获了敌方的电报，并且场景瞬间变成了夜间海战。中途还会时不时有新的电报被我们拦截，基本都是一些施特勒准备发动进攻挪威的作战计划，但这些与我们这关关系不大。在最后一面旗帜的时候，这关的 BOSS 终于登场了，作者给它取名为超级飞机。飞行装置能发生伤害的只有寒冰防空炮，旋进时间非常短，我们能攻击到它的时间非常有限，而当它飞起来的时候，更是会来一个空中漂移，扫射一整排的植物，给我们打的那是个措手不及呀！打得更厉害的还得是命运抉择呀！没打到一定血量，后面就会弹出一个选择框，在这里可以选择你接下来的命运，反正不管选哪个都没什么好事就是了。第一波命运选择，深水炸弹设定6列植物全灭，更替也是所有僵尸都变成报纸而已，推荐是选择更替，但不知道为什么有时候后面会闪现一只而已。第2波命运选择，黑云是召唤僵尸大军，混沌是以中间第5列植物为中心前后翻转，推荐选择黑云。第3波命运选择，浅爆是左边3列植物全灭，运气为随机格子的植物死亡，推荐选择浅爆。而第4波选择也是最后一波，依旧是选择更替变换而已。如果你能打到这一波，而且正向没有被破的话，那么恭喜你，这个飞机 BOSS 呢已经是解决了。接下来就赶紧想办法解决这个波兰球吧。没错，这一关一共有2个 BOSS。超级飞机只是前戏，这武装浮标波兰球才是真正的主菜，会发射导弹炸前排，还会碾压植物。更逆天的是，它有真正的时间限制，头上的蓝色读条就是它剩下的时间。因为我玩的是正常模式，所以有120秒，听说最高难度失衡模式只有26秒啊！一旦时间归零，它又会直接闪现竞价开启，导致游戏失败，我们就得从飞机 BOSS 开始重新打。而且它这个倒计时分的是现实时间，即使你按了游戏中的暂停，它时间也一样会流逝，所以最好的办法就是把之前打飞机反应的生长素全都留着，在波兰球 BOSS 出来的时候直接全给冰龙草用了。但要注意波兰球的移动可别打空了呀。之后就是一边补阵型一边慢慢磨血，有生长素了就继续给大嘴用，必须得迅速消耗它的血量。等看血量升的差不多了，直接发火烧连营顺利带走。说实话，这场挪威的 BOSS 战设计的确有意思，但难度也确实是不低呀。2场连战给我打的是有些汗流浃背了，也是挑战了几个小时才得到的稳定打法，顺利过关。接下来我们就来到了1940年的法国战区，也是我因为游戏崩溃还丢失了2段副牌的地方。不过这2关，一个是音游，一个是躲避战，都是纯看玩家反应和手速的关卡，多练习几遍呢就可以轻松过了。第3关6月3日，敦刻尔克大撤退战，画面上一样有计时器，但这次不是僵尸进攻的时间，而是我们植物撤退的时间。只要这100
100秒时间一到，这关也就算是我们过关了。但想顶住这100秒可不是件简单的事儿啊！从第一面旗帜开始，僵尸方就会开始疯狂进攻，什么高射炮坦克、普通巨人、红眼巨人都是成群结队的出场，而且空中还有空袭导弹降临，瞬间就让我的阵型那是支离破碎呀！还好带了翻页击退，再加上小推车的帮助才能勉强顶过这关。不过不知道是不是真的游戏帧率也会影响这计时啊？这个100秒在我这可是度过了足足有3分48秒啊，真是难顶呀！第4关6月12日海上遭遇战，我们在撤退的途中首次遭遇了德军的战列舰，能疯狂召唤僵尸、空投导弹、发射鱼雷。即使我们这边有2个机枪教官的援助，也很难顶住战列舰猛烈的进攻。不过好在新竹大型炸药也是毁灭菇，能很好的帮我们解决大波僵尸的问题。那我们需要做的就是一边顶住，一边慢慢消耗它的血量就行。当战列舰血量差不多剩一半的时候，会选择撤退，这也就代表这场遭遇战是我们赢了。不过需要提醒一点，就是别一开始就放油桃来打战列舰，不然他的击退可能会让这 BOSS 没办法亮出血条，就像我这样。7月12日英国海战，这次我们来到了英格兰战区，同样是跟挪威一样的海上战争。这关主要是多出了新僵尸和潜艇，速度快，血量高，虽然只会在第6路出现，但它就有导弹，可是会波及到第5路的。所以最好的做法就在核潜艇出来的时候，直接把第6路的植物铲光，然后用炸弹、鱼雷之类的植物慢慢消灭它们。油桃爆破手的靠近自爆特性在这关也会有很大作用。过关来到狼群来袭，这次你别看僵尸方好像种类很多，但其实这些都是假的啦。原本上一关只有在第6路出现的核潜艇，在这一关就完全变成了僵尸方主力，所以我们基本是没办法靠向日葵来发阳光了。不过这关系统会说我们5000阳光也完全够用，打法还是跟上关一样，用翻页击退拖时间，然后用炸弹、鱼雷打消耗。油桃的爆炸呢也是要利用上的。这关只有1面旗帜加一个大总攻，加出的数量不算很多，只要合理运用翻页的击退，就可以很轻松的过关了。最后来到英国的 BOSS 战。决战战列舰，传送带的关卡，前期一样是一些杂鱼僵尸的进攻，直到第2面旗帜来临的时候，画面会出现一个选项让我们投降，那必然是抵抗到底呀。他这个投降点了会怎么样我还不知道，挺好奇的说实话。之后在法国被我们打退的战列舰闪现进场，这次他可不像之前那么好对付了，不仅有了新的大范围碾压型导弹，召唤出的僵尸也随着他的血量减少还变得越加厉害。除此之外，他还会用他那10分中2的台词来劝我们投降。我仍能感受到你内心的恐惧和不安，你还没准备好就这么去面对你的未来，你永远摆脱不了你心中的梦魇，你们会被永远困在这里，你们的努力是徒劳的，你们的挣扎是毫无意义的，你还是无法从这里脱身。我倒要看看等下你这般傲气还挂不挂得住，你会求着我大发慈悲的。我的天，这副战列舰的舰长是中二羊吗？等他血条进入到2阶段的时候，就会开始随机装了轰炸机轰炸了，直接就是3排植物的损失。貌似是可以用辣椒解决，但我基本反应不过来。进入到3阶段的时候，战列舰会开始召唤巨人，就连将我的冰火球也偷血来了，而且速度非常之快，根本来不及解决。不过即使敌人如此强劲，我也是找到了相对稳定的过关方法。重点就是这款传送带里的新植物驱逐猫尾剑，有原版香蒲改的植物，用了生长术后会直接动脉量喷射，外加身后鱼雷辅助。虽说这鱼雷没办法直接炸到战列舰本体，只能依靠炸僵尸的方法来造成伤害，但光靠这个射出量就已经够给敌方喝一壶的了。前期我们只管消耗战，慢慢磨掉战列舰的血量，但要保证传送带里有一个猫猫和生长术满员。等血量磨到快开启3阶段的时候，直接种上我们准备好的猫猫，然后3发生长术疯狂输出。如果这时候你卡炮里还剩些辣椒的话，是可以直接把 BOSS 打至丝血的。打到丝血的时候，我们这边的援军也就到了，会送我们3发生长术。我这里是有一发没看到，亏麻了呀！那就继续给猫猫用，直接给它射翻在海里，顺利过关。英国的前半部分算是给我们保住了，不知道后面会不会有更加离谱的 BOSS 呢？但不管怎样，这些都得留到下一期再说了。那么以上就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喜欢，请别忘了点赞、收藏、评论、加关注，点赞过千，下周继续双更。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更新的最大动力。这里是明月，感谢你的收看，祝你们每天开心，让我们下期再见啦！